朋友们，你们知道吗？很多人以为普通机床就能满足所有加工需求，普通机床就有点力不从心了。这时候汤洗复合机床就能大显身手。汤洗复合机床最大的特点就是集成化，它融合了汤歇和洗消两大核心功能，还能拓展钻、钩丝、绞孔等多道工序。如果用普通机床，可能得在好几台不同功能的机床上反复折腾，不仅浪费时间，还容易产生误差。多能化的特性体现得淋漓尽致，汤洗复合机床能保证加工出来的产品完全符合标准。汤洗复合机床凭借多能化、高精度、高效率的特性，成为了复杂工件加工的关键装备。